折磨你，我折磨你一宿，让你一宿都睡不着觉。咋谈呢？谈啥呀？不刚谈完吗？都说爱到最后全凭良心，你的良心呢？你说为了增进感情，每天睡前要谈心，结果就给我留5分钟，剩下时间都是磨牙打呼放屁。我理解能力很差吗？需要你上下两头一起跟我说。那说好的谈心，你只记住了后半场的背景音，前半场5分钟真心话你是一个字不提呀、那没有我那5分钟，哪有咱俩幸福安稳一整夜？你是幸福了，充电5分钟，轰鸣2小时，我可安稳不了一点。你的呼噜声跟发动机似的，还时不时咔一下就熄火。我每天半夜醒好几次伸手探你鼻息，生怕哪天就报废了。啊？还有这事儿呢？我咋不知道？那我今天不就是让你知道，特意给你买的呼吸机，修理你的老旧发动机。这真好使吗？我可听说呼吸机都是智商税。呼吸机是智商税，是打开方式有问题。人家 BMC 瑞麦特是专营呼吸机20多年的国产品牌，呼吸机销量世界第2，中国第1。这台 E5 系列家用呼吸机用的是最新3.5版本的 AI 智能呼吸算法，精准识别各种呼吸睡眠事件。你这边呼吸一暂停，它马上就能响应治疗，还能根据需求调节压力。你也别担心憋气增压慢，呼气不松劲儿。那我也不累，今天本来就干，我给你去干上加干。放心，买它就是让它是你。它能根据家里的环境温度自动调节气流、温度和湿度，保证你能呼吸到舒适水润的空气。我打呼噜时你能嫌吵，光跟我讲洗澡一大都得失眠。然屋没有比你更能知道多少音的了，它才多大点声，运行起来声音超级轻，到时候唯一能听见的就是你的呼吸声。我可是把各种呼吸机都研究透了才买的它，更适合咱们中国人的呼吸道。你今天晚上就用，可别再折磨我一整晚。